快来快来，兄弟们！昨天我出来找钓点的时候啊，发现了这条小河。正好当时啊，有个大哥啊在那门口摘菜。大哥说这条河啊已经被他养了鱼，不过这大哥人还怪好的，说我钓那种小鲫鱼的话可以随便玩一玩，但如果钓到大的话，记得给他送一条。所以昨天啊，我们就在那个闸口旁边提前打了个隔夜窝。大哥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咱们今天高低啊得给他整上2条大的来。这位置可以吧，兄弟们？旁边就是一个闸口，让我们收拾装备，搂他。来看一下上期的好运宝宝，找你。OK， 恭喜这位大哥，2.7米到4.5米，安排。先来给鱼儿做个午饭，白猫黑猫各一半，再来点3体就很赞。搅吧搅吧，放到旁边反省了几分钟。今天用一根卧顶王者神剑2代 4.5H 3.9米的鱼竿，主线 1.0 加 0.6 号子线4号的袖钩。不漂的话，我们就用一根1.5克民间艺人的芦苇漂，一剪刀下去。现在是半水带钩4亩，我们就调4亩。这里水深还是非常 nice 的，有个1.7米的样子。开搞。老样子啊，兄弟们，先来整个错饵，找个钓木，5竿之内不中鱼，我们再来补点窝。找你来了，中鱼怎么说？哇，小鲫鱼一尾，这皮毛亮得反光哦。来打点水，放在盆里面养一会儿，第一竿就上鱼喽，兄弟们。不过今天我们的目标可不是这种小奶鲫，必须得给大哥干一条大板子上来，这样才能展现出来我们的钓技哦。又来，中鱼，漂亮。这小子竟然还想搞偷袭！哎呀，兄弟们，你们说，要是野钓也有这样的鱼情，那该有多好啊！搞里头，奇怪了，兄弟们，就刚来的那会儿上了2条鲫鱼，到现在又钓了10几分钟，一口都没有。来了，中鱼！我去，又是小奶鲫，我总感觉这鱼情有点不对呀，兄弟们，这大哥难道就只放了小奶鲫在里面吗？我鱼哪去了？这咋一条都没了？这样下去不行啊！整点全能窝2代，给它补点窝，就整这么2坨。找你！来了，中鱼！这条可以哦。这总算上了一条稍微大一点的了。来，中鱼，旁当一口，这条也还可以哦。这皮毛看着都想咬一口。看在这条鱼的面子上，咱们来下个户。又钓了几10分钟啊，兄弟们，一口都没有啊！我现在严重怀疑这个地方根本没人养鱼。终于可算是来了呀，兄弟们！我去，这么小的小奶鲫也过来凑热闹。我去啊，什么情况啊？钓了这么多竿都没挂底，好家伙，这是个啥玩意儿啊？又钓了1个小时啊，兄弟们，一条都没上来呀！这会儿旁边来了2个钓友，问我钓到没有。你们不钓啊？就在那边钓的啊？我真服了呀，兄弟们！到这会儿我才彻底明白，这大爷是真坏呀！什么他养的，这根本就是一条小野河。昨天他一本正经的跟我说是他养的，我还真信了他的鬼话了。就这鱼情还怎么玩呀？钓了1下午就只有1条上梁的。